随着全国大范围寒潮来袭之后，导致多地出现大幅降温的情况，甚至连海南都无法幸免。当然，之所以会出现大范围降温的情况，与拉尼娜现象有着很大的关系，同时也验证了相关专家此前的预测，今年冬天又是一个寒冬天气。可是寒潮对于广大电动车用户而言，可以说又要面临巨大且严峻的挑战。毕竟冬天可以说是电动车的天敌，每到冬季来临的时刻，电动车就会出现电池损耗较快的情况，而电池消耗过快自然会影响到电动车的续航，对日常出行也会产生诸多不便之处。除此之外，对于出远门的电动车用户而言，高速上如何快速充电也成为难题，尤其是遇到节假日的出行高峰，可能会出现一桩难求的局面。虽然目前多家品牌电动商推出了快充以及速充，但是大多依旧需要一个小时至一个半小时左右的时间。如果是出行高峰期，电动车完全不像燃油车那般加完油就可以直接上路。此外，其他电动车品牌商推出了更换电池与超充网格，可是依旧会面临不小的难题。就拿更换电池来说，更换电池的电池站不仅需要专业的技术，同时也需要有配套的回收电池管理。此外，再说超充网格，如果车主经常到固定的充电桩进行充电，期间需要等待多长时间可以提前知晓，可是这仍旧需要大量充电站进行辅助，如果只是拥有一两个充电桩，依旧会出现排队的情况。再加上目前一直对于三元锂电池与磷酸铁锂电池争议不休，围绕究竟哪种电池更加适合电动车讨论不休。从目前来看，三元锂电池与磷酸铁锂电池成本相差无几，可是前者的使用寿命更高，而且安全性也要比三元锂电池强很多，这就可以极大程度地避免出现无故自燃的情况。可是从续航里程的表现来看，很明显三元锂电池更具优势。然而对于电动车而言，目前还没有专用的电动车保险，而且保费极低，这就导致如果发生了自燃，可是旁边却停着一辆奔驰大 G 与劳斯莱斯，最终的损失又该谁来赔付呢？更为重要的是，每到冬天电动车的表现欠佳，这也是很多车主没有选择电动车的原因所在。按照目前的情况来看，在寒潮席卷的情况下，电动车或许无法摆脱变身电动爹的诅咒，可是对于电动车制造商而言，可能要打破目前的僵局，而且这已经是大势所趋。如果不进行改革，那么未来可能会被逐渐淘汰。毕竟现阶段使用电动车确实有着不小的弊端，因此电动车进行全面升级已经成为大势所趋，可是短期内还无法实现。这就意味着今年冬天，电动车依旧会因为电池损耗较快而化身电动爹。当然，对于家中有多辆私家车的民众而言，无非就是冬天减少驾驶电动车，改用燃油车。可是，对于那些以电动车为主的用户而言，这个冬天可能不太好过。